兄弟吧。 我是齐远，齐远，别开枪，我过来了。弟兄们，自己人，收起来。胡团长，三十一师一团齐远奉命来护送吴校长出城，这衣服怎么回事？鬼子设了好多关卡，这是迷惑鬼子。齐远。 你才领着力量大功了，胡团长，自己师爷，自己过来承担。好，好啊，齐啊！兄弟们，上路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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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误会了，你不是他们家的人，你可以走了。 你的继母他们在梁庄，快去找他们吧。他们家人怎么了？你们为什么这么做？他们是反日分子的家属，马上就会拉出去枪毙了。快走啊！也想挨枪子吗？滚！滚！ 团长，通行证已经办好了，所有关卡畅通无阻。 報告いたします。ウーミン隊及びその他の学者は全て品軍に連れ去られました。何？バカ者！お前は鈴木かかの結核を台無しにするか。現状になる。よっぽど受けるべきだ。自分はどんな処罰も受けるかごでございます。ウーミン隊は私が思っているよりもずっと手を。 奴を捕まえたとしても、そう簡単には我々の言うことを聞かないだろう。亀田、この中高の二文字がわかるか。これは中国文化の神髄。賢い中国人はこの二文字を重く見る。すぐに中川少佐の援護をしろ。今度は失敗は許さんぞ。お、承知いたしました。 1937年8月8日凌晨，日军发起全面进攻，至此北平沦陷。人已带到。死呀！城里教官，该死！
现在已经不是该死不该死的事儿了，而是怎么个死法。我当时怎么跟你交代来着？守不住丰台，再打红门，上吊殉国。现在大红门没了，上吊的地方也没了。这两样东西都在这儿，自个儿挑。司令，你再给我一个团的人，不，一个营。 我把那个丰台给夺回来，我上哪给你弄一个营的人去？整个一营人让你放出去，都帮那帮秀才抬轿子去了。我的话你就是听不进去，你不是听苏从恩的吗？现在别说那折角脑了，就是委员长的救不了你了，卫兵。 执行，是，押下去。司令，司令，你不能因为这样枪毙我！司令，我是在执行苏长官的命令，我没有错。你把我救出军事法庭，我要上诉，我要面见苏长官，我要上告军警。到阎王爷那去告。 狗日的，日本鬼子！哎，你们听，枪炮声息了，咱们的部队撤了，日本进北平了。那北平，那北平不就完了吗？怎么办呢？哎，大家静一下，大家静一下啊！这个吴明泰怎么没了呢？ 哎，吴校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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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刚才不是在车上的？对，你们谁都没见吴校长吗？没有，没有啊！兄弟，你们这人，吴校长不顾自家人的安危，把你们撤出北平，你们吴校长现在干什么？去什么地方？你们全都不知道，你们对得起吴校长吗？还不是都在惦记着北平城吗？现在北平没了。 吴明泰没了，精华没了，你说我们活着，不就像行尸走肉一样吗？干脆，咱们去北平，跟日本人拼了！停了，停了，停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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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对不起，教授们，没保护好吴先生，是我胡思良失职，跟你们都没关系。好了，教授们，都上车吧。哎，我这有封信呢，信是不是吴校长的啊？哎。家人落入虎口，学校有事未了，明台只能武断行事了。如诸位听从胡团长的安排，明台顿首叩谢；如诸位返程寻我，明台将成千古罪。拜托胡团长护我京华学人安全难测，试探吴明台。我知道吴校长去哪儿了。老船头啊，鬼子不是在工程吗？怎么没动静了？哎呀，
二爷了不得了，满大街都是鬼子兵啊！啊，那咱们的部队呢？嗨，第二了，天没亮跑的一个不剩，一座空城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那咱们的教授呢？他们走了没有？天不亮就出城了。我呢，顺道把地里西瓜捎进来了，本想着慰劳咱们守城的官军。可是这，明太呢？明太走了没有？那当然了，他们更快，做军队的吉普车。啊，那就好。快快，谁？我，明太。走了，都出城了，我又回来了。许处长，你回来了。孙良，还是和苏长官报告一声再说吧。你去报告吧，我没脸再见苏长官了。你快点回去吧，记住了，把那些教授要安全的带到石家庄。是。哎，走了。我老爷子和季明出了事儿，你已经出城了，怎么会知道呢？是严月他跑出来了，告诉我的。出京城的道这么多，他怎么知道你会走梁庄？哦，严月说是一个日本女军官告诉他。明太呀，这是日本人想抓你呀。你想啊，他们为什么单单把严月给放了？这是明摆着故意来给你通风报信。可严月那小丫头片子，她哪知道这些事情啊？我得去看看。明太啊，你是一个有大智慧的人，这点事情还想不明白吗？是啊，你现在忙学校是吧？又担心这老爷子，你是一时犯浑的。大叔，我们家老爷子被日本人抓起来了，你说我能见死不救吗？你别着急，啊，明太，现在日本人下套抓你，是不是？看来他们是一时半会儿对你家老爷子不会动手，这就给了咱时间，不是？不行，我得走。站住，明太，你去送死啊！没错，因为有比我命更重要的事儿。什么事儿？我要去金华。好，我陪你去。老孙头，嗯。把你那车西瓜借给我，我先赊给日本人，让他们怎么吃，怎么给咱们吐出来。没得说。明太呀，咱俩人得把衣服换了。老孙头，嗯，把你的衣服给明太。主任。哎，李娟，委员长在不在？在，正陪夫人祈祷呢。哦，我等一会儿吧。主任。有什么紧急的事儿吗？没什么，军事上的事。那个，对不起，主任，有一件事儿我特别想问问你。啊，你别说了，我知道你想问什么。你放心吧，你哥哥已经撤出了北平，现在已经到了石家庄。那吴老师呢？他也撤出来了吗？应该没有问题吧？我让胡思良跟他在一起了。这么说。您至今也没有他的消息。哎呀，这不北平刚刚沦陷吗？好多消息还送不出来啊。那他会不会？哎，你放心吧，他不会有问题的。他是医院副将。这事儿吧，也是鬼使神差啊。你说，如果明太的父亲留在慕田峪？不去武亭，就没这事儿了。慕田峪，他去慕田峪干什么？啊，哎，老沙，你就别说了，说了也没用，反正已经是马后炮了。啊，哦，吴明安他在那儿养病，老爷子呢，想去陪陪他。啊，吴明安去了慕田峪，我说的嘛，怎么没看着他呢？干什么？
呀！太君，哎，大西瓜为老皇军，米西米西，米西米西，哎，太君，哎，太君，米西米西，哎，太君，停，哎，好，坐好，下。咱爷俩费了这么大的劲啊，那个舍这么大的脸给日本人陪笑，哎，感情就是为了这么一个破罐罐啊。哎，明太啊，你们这些做学问的，将来发明一种炸弹，哎，就这么大点儿，把大半个北平城的鬼子啊都给他炸飞了，那才叫个值啊！大叔，真让您说对了，有这种可能性。二爷啊，按照您的吩咐，我都打探了个遍呢，趁早死心吧。北平城现在是不让进也不让出，见着人就开枪扫射，连个苍蝇都飞不出去喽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嘛？啊，这大小学人都走了，哎，偏偏留个帅字号撤不出去啊！你看，你说怎么回事？这大叔，话可不能这样说。出去的那些教授，那都是精英，都是咱们国家的栋梁之才呀。可是，大叔，你听我说，您是吉人天相，有您罩着我，我放心，我踏踏实实在这待着。但是，您一定要想办法救我父亲呐。好，明太，我现在就去出去想办法。我们家后院有个地窖，你必须给我藏在里头，哪儿都不许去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哎，嘿，バカ者！これだけの時間と労力をかけて、軍人隊がペピにいるかどうかもまだわからんのか。お前たちの目は不死なのか。耳は聞こえないのか。お前は私に何度も約束したはずだ。北京から学者たちがいなくなることはないと。これがどうだ、今何人いる、ちゃんと説明しろ。はい、死ぬべきです。いいか、今すぐに特別高等隊を編成し全域を捜査しろ。学問を学んだようなことがあるやつは全て拘束しろ。はい。はい、電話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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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電
你是干什么的？我就是个教书的，我是个良民啊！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，太君？抓的就是你们教书的，带走！你冤枉啊，太君！太君，少主，太君，太君，我冤枉啊！放我出去！ 失踪后的吴明泰处境十分危险，命令军统局北平分站想尽一切办法找到吴明泰，并想方设法将他营救出北平城。是，夏夫人已经写了亲笔信，准备派特使去美国领事馆，让他们出面保护。机场那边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没问题，美国大使馆的专机已经到了，随时准备起飞。好。 给乔治副大使打电话，就说夫人特使一个小时之后到达机场。是，下去吧。报告，夫人特使到。嗯，是我斗胆向夫人提出来的。 怎么了？夫人是不是看出什么眉目来了？什么眉目啊？看印记知道是自己的马儿，看眼睛知道是一对恋。您说什么呢？夫人还有什么交代？夫人亲自和美国大使打了个电话，还让我给美国大使夫人带了份礼物。可我心里很害怕，我怕自己太没有力量了。 我怕老师出意外，这怎么能行啊？如果你要是害怕的话，我让夫人再换一个人。哎，别，千万别！您放心吧，主任，我一定能行。这就对。李娟呐，你现在是国家公职人员了，你记住，政府抢救北平学人，更重要的因素是考虑到国家的尊严。 你这次去北平，不仅是为了吴明泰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主任，我明白。好，我送你去机场，有些话路上跟你讲。请。哎呀，我真嫉妒吴明泰啊！啊，还有你这样一位红颜知己。我还嫉妒您呢。 您是不是答应过，在他回国的时候，在北平的城门楼子上赏月？是啊，明泰，马上要出国了，再看看家乡的景色吧。北平深秋的景色还是很美的。哦，对了，到了美国以后给我写封信啊，第一时间告诉我，美国的月亮有没有家乡的好。 月亮当然还是家乡的好，但是此时此刻多了几分悲凉。别太悲观了，一个永远停止内乱、天下归心的中国，等着你学业归来。我还能等到这一天吗？一定。真到了这一天，我陪你一块儿在这儿赏月。好。 咱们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那你们无话不谈吧？他年轻的时候什么样子啊？有趣吗？嘿，何止是有趣啊！哦，对了，追他的女孩子可多了。哦，我想想，得有一个排，一个排不止，得有一个营。 哎呀，你去哪去了？武建去了。啊，找你半天，看书呢。对呀，我不看书干什么呀？哎，你别说啊，你一文我又武，咱俩文武双全，将来啊，咱们得好好的精忠报国。是，你当个武举人一点悬念都没有，但是我当不了文状元。为什么？我学的化学，化学是什么来着？ 老侯爷说这是银技邪术，所以说咱们国家落后啊。
现在咱们国家是军阀混战，将来我们一定要改变这种格局，成立一个真正的民主的共和国。明太哥哥，我是桃花。哎呀妈呀！明太哥哥，哎，哎，明太，明太哥哥，哎，你给我拦住他！一点都没趣。是，再有趣的故事，经我这么一讲，就变得没有味道了。好了，到机场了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是邮局的，这有他的一封信。他不在家，把信交给我吧。这是一份挂号信，得要他本人签字。我是他的家人，可以帮他代签吗？哦，可以，来。少佐殿、なぜ彼を話さないですか。逃がしはしない。ウミンタイを探せるか。尾行3名発見。決して驚かすな。分かったな。はい。はい、鈴木だ。将軍。確実です。ウミン隊が北平に戻りました。そうか。いや、よくやった。それで具体的な位置はどこだ。そうか。よし。継続して追跡しろ。いいか。奴を絶対にフィリピンから出してはならん。奴を捕まえれば、我が大日本帝国にとって大きな成果となる。少佐、これから貴様の腕にかかってるぞ。Miss Shu, we come to pick you up. Thank you. Thank you. Wait a moment. 您就是葛站长。是我。你们有吴老师的消息了吗？有，有两个消息。一个很确定，一个不确定。很确定的是什么？他没有死，日军没有抓到他。那不确定的呢？查不到他的藏身地点，日本人恐怕也查不到。二爷，您快出来！怎么回事？门外有日本鬼子在敲门。
别慌，我来开门。吉大爷，是我，胡思良。你怎么这身打扮？待会再说吧。吴先生占领这吧。谁说的？他已经离开北平了。吉大爷，我可以进去说吗？进来吧。 吉大爷，我刚刚去过吴先生家，日本特务还没撤呢。我这一琢磨呀，吴先生肯定在您这儿。行了，他根本不在我这儿。您呀，还是到别的地方去。二爷，吴先生去中学了。什么？吉大爷，这坏了大事了，这到处都是特务。你慌什么？那中学校长是我远房侄子，靠得住。那也不行，得马上找到吴先生。刘大。 你马上给我召集人，等超生家伙。好，你在我这儿换身衣服。好。今天这课由我这个校长给大家上，可是。 公开煽动学生对抗我们大日本帝国！带走，赶！让人！同学们，大家要记住，我们是中国人，我们不做花果奴。同志们，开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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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口！
敲门，走进昨天，往事并不如烟如雨，先生们洒落的血迹泪痕，似乎一息尚存，一声声沉重的步履足矣，仿佛耳边可闻。轻轻地翻开我的课本，放飞心儿，徜徉在这树海树林，学问历尽风吹雨淋，一次次浸透了苦难艰辛。